今行くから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姆哈德，来玩我们的 KOF Star。好，今天是12月24日，祝大家耶诞夜快乐。好，那这是林冲浩了哈，林冲浩。我刚看了一下，他有抽快打6的第二代，很久没开了，好几个月没开了。那有接手的玩家，我认真帮他玩啦，我认真帮他玩，我就是偶尔。也不是偶尔啊，几乎没什么开啊。那我刚本来要录别的主题，但是失败。我想说，那我就来玩一下这个，看一下他。他上一期跟我一样有抽欸，然后神武没抽，然后神武跳过，然后快打抽了第二弹。不过他第一弹也有抽欸，看起来我不知道是不是有欧到，因为有一些卷嘛。哦，我都没抽到，我都没欧到。好，哦，神武他这边也有一只啊，哦，有一只，这个也是90，搞不好是白嫖到的，因为我们会有白嫖的红宝石嘛。但是这个号就是在那个之前啊 ，VR 快打之前吧，都是练满的哈，都是练满的。毛鬼这些也不知道多强啊，反正我这几天有空就来给他开来玩一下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先来玩什么？玩这个坑好了，哦，坑满级的坑我没玩过啊。哦，他都有练，看一下气势嘛。啊，气势啊，都以气势为优先嘛。哦，以气势。哦，一定是气势啊。然后之后就是选那些技能强化啊。好，然后这个这张卡是。攻击力较少，哎，这张卡我没有抽到的样子，是不是？哦，我好像没有这张卡。然后这个是主动技加20%，强啊，坑，可应该是超级猛啊，超级猛。然后这个是套卡，啊，它有两套。啊，快打5，快打6，攻击力60%，最高180%，主动技命中50%，好强啊！然后这个主动技命中加暴击力最多10%，主要是暴伤哦，主要是暴伤。这个叠到十层之后，暴伤120%，有够猛的，有够猛的，猛猛的，猛猛的。那这么猛的话，幻影之塔应该过了吧？对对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幻影之塔应该打完了吧？对啊，打完啦，这么猛，对不对？抽猛角啊！如果你没有抽也没差，以后再抽猛角就可以过了，啊。我们这游戏就是这样啊，就是越后面角色越强，然后以前的副本就会比较好过。那幻影之塔算是新副本嘛？那你当然就要用最新的角色来打会比较好过。坑的技能整个暗法其实我都忘了，因为我只有一星嘛，忘记了第二弹可能就是等吧。再复习一次吧 ，PUE， 技能三冷却100%就可以连用，嘣嘣嘣嘣嘣嘣嘣，是不是？技能三是升龙犬，哎，升龙犬连用是什么感觉啊？啊，反正就气功嘛，好气功，打一下，待会打一下那个工厂好，直接玩工厂好了，看看工厂怎么样，应该是很好打啦，应该是超好打吧。命中防御减少增伤，技能一是气功嘛，技能二是极限护甲，它可以减少 80%、哦、技能二就是说技能二有机会可以连用，然后生有晕眩，所以是1232吧，哦，可能是这样。二用完技能伤又增伤了嘛？1232吧，可能啦。因为之前介绍过玩就没有再玩了。命中敌人增加哦，最多那就是技能伤打越多人越痛吧。然后打击型技能命中 OK， 灼伤伤害，他灼伤伤害在这里。直接来玩吧，直接来玩。
那个要一直玩，你才会越来越熟嘛。我没有啊，就因为也不是我练的嘛。来看一下那个工厂怎么样？工厂的话，在那个超越副本里面，黄属性五阶段嘛啊，他这边已经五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就来玩吧。你看他这个黄色满，好轻松。哎，他用回血是不是？他用回血，那我们就用回血吧。回血也不错啊。其实有时候我懒得回血，就一直打。他这个有练，应该是很好用。试试看。哦，我设下摇杆，因为刚换账号。新六连帕，好爽哦！欸，你们快打六有抽第二弹的，应该很爽啊，对不对？我说的对不对？因为第二弹比第一弹强啊，这大家公认的，这是公认的啊。哦，好轻松啊，哦，好强！这个圣龙选怎么那么强啊？强到不合理呀！连帕。太爽啦，受伤马上回血好不好？可以一直回血，你看回血，他那个是每秒3%吧，十秒回30%啦。打击感真爽啊！真的，这次玩起来真的爽快感十足啊！不愧是快打六最强的男人啊，坑！我们直接打 stage 六啊 ，stage 六，我自己的有练满的，应该也是可以过啊，不是比较勉强。我是说那个马丘雅又有练满嘛，但是玩起来没有这个那么爽快。马丘雅是转，今天他是转。受伤的话我们就回血，他那个是队友回血吗？还是只有我回血？还是队友回血？那个以前快打旋风的那个啃啊，就是这样子啊，就是圣龙拳连发，跟疯子一样，跟疯子一样连发。一个 Z， 怎么没有出来？吵死了！他们都在发呆啊，看我一个人表演啊，对不对？满血过关，可以刷到很爽。神六连炮狂用，
跟疯子一样啊，林勇，我都不用补血，几乎不会受伤，几乎不会受伤。这个没机会复刻啦，有些事情过了就不会再重复啦，不会再回来啦。好，我们给他来一套硬的，直接补血补下去，打完就没啦。哦哦哦哦，好快好快好快，他那个只有几秒而已啊。好，主要那个灾势也是满级的啦，哦，灾势也是满级的，所以他们几乎不会受伤。好，直接把他打通啊，直接打通了，打得真快啊，真的快。我打一下 Stage 1啊， Stage 1应该更也是比较轻松啦。不啦，回血，其实我根本没受伤，真强！好，退出，超强超强！就因为我也有马球雅五星嘛，我知道这个强度在哪里啊，直接秒掉，真的猛，真的猛。我是灼杀嘛，随便试一下那个工会首领挑战哦，有没有在？他有没有在打？欸，他是换工会啦，他是换工会啦，看一下，没有啊，好像没换工会啦，还是自己的工会啊？那他这个不会都他自己打的吧？首领挑战都他自己刷了是不是？好强哦，自己刷这么高，一人工会啊，一人工会。随便打个灼伤吧，这应该猛猛的、啊，猛猛的。这个大家都是我以前测的，这些都是我以前放的、啊。亚鲁加奈个，啊，这个都没练，因为这只真的很烂，用过就知道它的很烂啊。欸，这边可以回血，幻龙可以回血。啊，没有钥匙啊，不能撤，不能撤。他、啊、这个刚刚自己打掉了吧？因为还是夜猫子玩家，也是玩得蛮晚的。来打一下这个，我是攻击型格洛加嘛，啊，用这个组合是不是？我们来稍微玩一下。我自己平常用阿修打不高啊，顶多打六七 B 什么，不是很高。三四五六七啊，因为不一定，因为这个要看他的那个弱点。我看他弱点，我他是用两个辅助是不是？哎、欸，怎么没有那个刷到那个？哎、欸，也太强了吧！已经四 B 了、哦。有够强啊！真的他，真的太强了吧！已经四 B 了、欸，随便摸一下要四 B， 怎么那么猛啊？对不对？怎么可以这么猛呢？怎么只有5 B 啊？啊，打不出来伤害，真奇怪。好啦，随便玩好玩的，随便玩好玩的。这个要去，哦，这么痛！
防御技还没用。对啊，这个没有刚一开始那么猛啊。好，退出退出，试玩一下，试玩一下。我只能说他那个 PVE 真的玩起来超级爽，连续升龙选超级爽，爽快感。目前最强男人啊，最强男人就是他了。这只要氪金没办法，因为这个号应该也没氪金的吧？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包月啊，可能也没包月，也不一定。无关命中敌人核心被动击走什么烈焰的，好，这个打击技55%，然后四秒连用。好，这是九星的啃，九星的啃。这边还有九星的七星的欠咪，还有这些快打的可以拿出来测一测。这个满级的这三只，应该还是还不错，还不错，练满了。好，那我们就玩到这边吧。给一些没玩过啃的人跟我一样体验一下啊，晕一下。还不错啊，体验不错。反正我就没抽啊，你看他红宝石也干了嘛，红宝石抽干了，完完全全抽干了。好的，我是哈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